一辆 A6 反映行驶中噪音大啊，经过我们检查发现就是右后轮轴承有问题。那么拆这个的话没有什么技巧啊，刹车片、手刹解掉，刹车盘取掉。但唯一的有一个技巧就是什么，在装配的时候啊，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盖子啊，一定要把它处理掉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就是容易会漏水进去，如果密封不严，漏水进去了，会再次损害我们的轴承啊。现在我们先把它拿出来，刚刚我们已经拆了啊，支架取掉，刹车盘取掉。实际上它所有的轴承啊，都是因为进水了，导致里面的轴承什么被烧死了啊，所以说它会异响。你看它这个打过油的，但是可能也没什么效果啊。这也是南方比较是吧常见的啊，就是因为进水了，所以说才导致轴承异响啊。现在我们把它拆掉，看一下螺丝我们也取掉了啊。这款的话 A6 是总成啊，看一下前驱的都是总成，直接把它拔掉就可以了。看一下啊，就是这种，你看，就是里面缺油进水了导致的。好了，现在已经装完了啊！现在实行最重要的一步，也是最关键的一步啊！看，有的它是有新的啊，有新的我们就直接换新的。如果像这种可以再次利用的话啊，直接打胶啊，周围一圈打胶给它装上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打胶。好了，现在胶已经打好了啊。因为它这个我是怕万一会漏啊，所以说我胶打的也比较稍微的有一点多啊，然后这样怎么给它垂直的给它靠进去啊，这道工序就算已经完成了。然后待会儿把多的胶给它稍微收一下就可以了啊。然后这个轴承我们就算已经全部换完了啊。好了，然后现在我们给它把边收一下啊，把多余的胶给它收一下。然后的话，就算已经全部换完了啊。好。就这个状态啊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哈，喜欢的朋友们双击加个关注啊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